这是第二部Remington。好，这一部有小的配件。好，壳基本上也是很漂亮，蛮完整的，没有大问题。好，看一下这个 portable， 很多是可以升降的。好，它的换挡杆在这里。好，它的按键呢比较锐利，可是也很厚哦，很漂亮。声音是这样。蛮高亢的，可惜它这里的贴纸不见了，这个字有点缺损，所以这个比较起来就会比输别台，但是它跟一般的兄弟牌打字机已经不知道赢多少倍了。这也是1920年左右的打字机。OK， 这是第二台 Remington Portable， 这也是 Portable 3号。好。